兄弟姐妹，所以你跟你哥哥，两个人从小到大，特别是小的时候，你的童年和少年时代，是一种什么样的这个相处模式？啊，人总是羡慕，就是自己没有的东西，老觉得别人的好。有个兄弟姐妹，现在回头看特别好，我觉得。小的时候其实我哥特别烦我，因为他比我大四岁。我每次想，因为弟弟老想跟在他屁股后头，他就不停地踹我，就是不让我跟着。从小喜欢跟大孩子玩，但是他们就哥哥他们就不愿意带着我。然后呢也是就是挨打挨了好多年。但是现在回头看，有一个兄弟姐妹真的是非常美好的一件事。其实我哥有个原则，就是说别人不可以欺负他弟。就是别人如果欺负我，他就会去打，跟人家打架。但是呢，我是属于他的，所以他可以随便揍我。然后呢，他有时候就很简单，比如说莫名其妙，因为小孩很小，小孩他就觉得他有这个责任，要充当一个父亲的角色。所以他会观察别人家的父亲对带孩子什么样。所以比如我们一家三口吃饭。然后我这个人从小就是一个看似不高兴的样子，就天生长着一张不高兴的脸。对，天生长一张不高兴的脸。所以我比如去吃饭的时候，他就说你吃饭的时候你给谁掉个脸，你甩什么脸呢？然后我说我没有，他说不愿意吃滚。所以我就这样，我起来